2个半月前，昆桑和朋友找到一处野外的小河沟，穿好专业的下水裤，准备在这里扫荡点东西。这处小野河基本没什么水流，河边也长了很多水草。凭借多年野采的经验，昆桑知道这里面肯定有大货。果然，第一网里就有2条大鱼，这条可以油炸，这条可以红烧，这2条是特有的中国斗鱼，非常漂亮。它们喜欢待在水面寻找食物，低氧气的环境也完全可以活得很好。这次昆桑主要就想抓这种鱼，再来一网。这次抓住的是一条小卡拉米，还有一只父子鳟。顾名思义，就是背负着自己的孩子。有密集恐惧症的看了估计不舒服，想要一次抓到更多的鱼，那就得2个人堵住水道，来个2面包夹姿势。这次小鱼也不少。昆桑突然发现旁边的水草上有很多圆圆的东西，看起来好像是某种生物的卵。昆桑捞了一些放在手上观察，这些卵非常光滑，而且没什么粘性，很像是黑鱼的卵。母鱼把卵缠在这片水草中比较安全，等小鱼孵化了就可以离开这里。昆桑决定带回去一些，在家里孵化出来。饲养河里这些鱼卵大概有几百个，密密麻麻的黄色小颗粒漂浮在水面上。这些卵会孵化出采集鱼卵的时候，还有一条小鱼也被一起捞了回来。是养河太小，昆桑准备把它们放进这个大整理箱里，在室外阳光的照射下，小鱼可能会更快孵化。在这个大整理箱里，密度就显得没那么高了。昆桑并没有把鱼卵全部带回来，这个位置在屋檐下面，阳光照射的时间不长，水温也很合适。在采集它们的小河里，基本上没有水流，所以昆桑也就不用在整理箱安装过滤了。放大观察一下，颜色发黑的那部已经在动了。2天后，有很多鱼卵已经变黑了，有些鱼卵上面长毛了，就会腐烂变的。如果长时间下去，可能也会让正常的鱼卵也长水霉菌。昆桑把它们吸了出来，1天的时间，发霉的鱼卵已经占了1半的比例，情况比较糟糕。在大自然中，这些鱼卵可能在没发霉之前就已经成为其他生物的食物了，生存下去更不容易。3天后，大量的小鱼孵化了出来，这些小黑点和蝌蚪一样的东西就是小鱼，但是发霉的卵也变多了起来。小鱼身子下面那个椭圆的就是卵黄，在刚出生后不用吃东西，等卵黄的营养被身体吸收完了之后，才会开始找吃的。不过这么小的小鱼得喂它们吃什么呢？只有草履虫或者水藻等微生物合适了。这时候要解决的还是发霉的鱼卵，在把它们吸出来的同时，还不能吸住脆弱的小鱼。花了一点时间，坏卵已经被吸走了，现在的小鱼还没办法游得很快，只能漂浮在水面上。到了第5天，昆桑发现小鱼们全都聚集在了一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昆桑想起来，发现它们的地方有很多水草，在小鱼孵化出来后，它们靠在一起，可能是担心一旦有大的水流会被水流冲走。鱼群边缘的一些小鱼已经游得很好了，昆桑给小鱼们拿来了一些水葫芦，有了躲避的地方，小鱼们可能更有安全感。6天后，小鱼们开始游泳了，肚子下的卵黄也越来越小了，挺像一只小蝌蚪，眼睛变成了白色的小点。把水葫芦拿开，大量的小鱼果然都躲在下面，肚子里面还有卵黄，不知道是不是需要喂食了。从侧面看更像蝌蚪了，难道他们的爸爸妈妈就是癞蛤蟆？昆桑担心真的养了一缸癞蛤蟆，拍了张小鱼的照片，放大观察一下，发现眼睛并不是白色的，它们只是涂了白色的眼影。这种眼影算不算也是一种保护色呢？9天后，小鱼们胆子越来越大，开始成群结队地游泳，在侧面看挺壮观。找不到草履虫，昆桑也只好把大颗粒的鱼屎压碎了，喂给小鱼们。起初没发现小鱼们在吃鱼屎，过了一会儿，昆桑看到一条饥饿的小鱼在咬鱼食了，可能它们适应人造食物也得有一个过程。13天后，昆桑在网上买了一些水藻，吸一些放到水里，小鱼们果然还是很喜欢吃。在整理箱另一侧，昆桑也发现了 BBQ 的小鱼，每天都会有小鱼死掉。14天后，昆桑买来了超细的鱼粮，这种鱼粮可以给孔雀鱼的小鱼开口用，给这些小鱼吃也没问题吧？把它们倒进水里，小鱼们就吃了起来。
19天后，这时候的小鱼已经不挑食了，只要嘴里吃得下的，给什么就吃什么。25天后，在频繁的喂食下，水底出现了大量的沉淀物，水质很快变差了，底部可以看到很多 BBQ 的小鱼。这时候必须得给整理箱换水，把没吃完的鱼屎和小鱼的粑粑一起洗干净，再换上新水。整理箱里发现了很多囊螺，水葫芦也分裂了很多。昆桑决定在每一次给新食物的时候，先把一些小鱼放小鱼缸里，这样即使是不喜欢吃的食物，也很容易和水一起倒掉，不会大量的污染水质。32天后，有的小鱼长得很快，身子开始变色了，不过它们的数量好像变得越来越少了。沿着整理箱的边缘捞一下，只捞到了一条。昆桑把整个整理箱都翻遍了，也只找到了3条，看起来很像是某种鲤鱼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一开始采集的鱼卵可能有上千条，然后一半的鱼卵水没被淘汰，即使是没有天敌的情况下，最后存活下来只有这3只。怎么感觉这么难呢？小鱼生长速度比较慢，身子上已经出现了一些花纹。昆桑把它们单独饲养在一个带过滤的小缸里，给它们准备的是水藻，这种水藻很容易繁殖，小鱼们也很喜欢吃。人工饲养这些小鱼都这么难，它们在野外是怎么生存的呢？好了，本期鱼卵的故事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1年前，到了春暖花开的季节，昆桑在大山深处寻找小宠物。这边有一条小河，基本上没有什么水流，水里一片浑浊，好像也没有什么生物。拿手捞一下，捞起来一些东西，手感滑滑的，放在桶盖上看一下。好家伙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看起来好像是青蛙卵。昆桑决定带回家养起来，在饲养河里养了3天，许多小蝌蚪诞生了，把它们转移到大一些的鱼缸里。它们好像就是一个小黑点，只有1、2只在动来动去。5天后，蝌蚪们也没怎么动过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它们饿了没有力气？昆桑取出家里的金鱼饲料，只要1颗就够它们吃了吧。把饲料扔到鱼缸里，小黑点们根本就不吃呢。它们刚出生就找不到爸爸妈妈了，是不是会害怕呢？昆桑在野外拔了棵野草，把它扔到鱼缸里。6天后，已经有蝌蚪躲在了野草上，大部分蝌蚪也不怎么动。在饲养黑壳虾的时候，昆桑会煮一些菠菜给它们吃。那么这些小蝌蚪会吃这种食物吗？把煮熟的菠菜放凉后放在鱼缸里，这也没吃呢。7天后，昆桑发现菠菜根本没有被吃掉的痕迹，鱼屎也都长毛了。它们到底喜欢吃什么呢？8天后，小蝌蚪们变大了一些，还是什么都不吃。出生后不是要吃东西吗？还是昆桑的饲养方法不对呢？不吃东西就能长大，那还挺神奇。10天后，鱼缸里的菠菜都烂了，水也发出个难闻的味道。小蝌蚪们倒是活得好好的，一只都没死，该给它们换换水了。先暂时把它们捞进饲养河里，它们明显的长大了不少。昆桑给它们换水后，换上了新鲜的水煮菠菜，小蝌蚪们终于吃了起来。16天后，有一只小蝌蚪被小鬼缠身BBQ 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是水质变差了？17天后，昆桑发现这只蝌蚪尾巴没了。蝌蚪也会吃掉同类吗？可能是食物不够。昆桑抓紧给小蝌蚪们换上干净的水，除了水煮菠菜，昆桑还给蝌蚪们扔了2颗龟粮。18天后，蝌蚪们长得更大了，大部分蝌蚪喜欢吃菠菜，这只小家伙躲在这里吃起了龟粮。昆桑买来了红虫干，把它用水泡开，放在小蝌蚪面前，没什么反应。它们到底喜欢吃什么呢？23天后，昆桑找到一种食物，那就是生鱼片，把它们扔到鱼缸里，就得到了一锅鱼汤。没想到蝌蚪们还真的喜欢吃。25天后，每次换水前，先用勺子把蝌蚪捞出来。养了这么久，昆桑越来越熟练了，只要10分钟就可以换完水。不过这天家里没有菠菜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只好给它们吃水煮小油菜了。怎么比菠菜还喜欢吃呢？总共有13只蝌蚪，这时候的蝌蚪只要扔进去鱼食，它们就会吃掉。36天后，昆桑在观察蝌蚪的时候发现，这只小蝌蚪的身子后面已经发育出了后腿。
其他蝌蚪也都长出了腿。不过这时候小蝌蚪的食量变大，吃的多，拉的更多，水质也很快就会变差，每天都得给它们换水。43天后，小蝌蚪们已经有了青蛙的雏形，后腿发育的很好。它们的前腿什么时候能长好呢？随着蝌蚪逐渐发育成青蛙，它们的呼吸系统会从鳃呼吸转变为肺呼吸。为了避免蝌蚪们淹死，昆桑在鱼缸里加上了一块网片。49天后，昆桑发现有一只蝌蚪长出了前腿，它可以用4条腿游泳，很快就可以变成青蛙了。50天后，只用了1天的时间，其他蝌蚪也都长出了前腿，但是它们都不吃东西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可能快到上岸的时间，但是不知道会是哪天。昆桑在隔壁王大爷家房顶找到一块不用的砖头，用砖头把网片垫起来。52天后，小蝌蚪们上岸了，有2只蝌蚪趴在了鱼缸缸壁上，在岸上呼吸空气，尾巴也变短了。它很好奇的越爬越高，这挺危险，还是让它先下来吧。昆桑开始给蝌蚪们准备一个新的鱼缸，底部铺上粗颗粒的刺玉土，上面铺上腐殖土和细颗粒的刺玉土。怎么给他们做一个池塘呢？儿子的玩具里有一个小锅，这个正合适。把泥土喷湿，把蝌蚪们全部都捞进这个小池塘里，期待它们变成青蛙的那一天。随着最后一只蝌蚪上岸，所有的蝌蚪都变成了青蛙，它们集体蹲在鱼缸的角落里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它们要吃什么东西呢？青蛙喜欢吃蚊子。昆桑在家里找了一圈，找到一只跳蛛，把它扔到鱼缸里，看看青蛙会喜欢吃吗？好像不喜欢。昆桑在自家菜园子的叶子上发现了2只小青虫，把它们扔给青蛙，也没什么反应。院子里的水桶里有只小虫子不小心落水了，把它也扔给青蛙，还是不吃。56天后，2只青蛙玩水的时候被水淹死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青蛙会游泳，这么浅的水怎么会淹死呢？这次昆桑又找到一只小青虫，把它扔给青蛙们。这次有只青蛙终于吃了。听说青蛙喜欢吃蚜虫，昆桑就开始在野外寻找蚜虫，每天都能找到一些，把它们放在鱼缸里，小青蛙们吃得很开心。60天后，昆桑在土里挖到了几只小蚯蚓，把它们放到鱼缸里，青蛙还真的吃了。随着青蛙们越长越大，喂它们也越来越容易了。昆桑会拿出小一些的面包虫喂它们，从卵里孵化出来的小蝌蚪，没想到居然会变成这样的青蛙。好了，本期蛙卵的故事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